财务报表你们一定听过什么三大报表、四大报表，所以呢，三大报表、四大报表差异在哪里？一般我们讲资产负债表、损益表、现金流量表、股东权益表。那在做分析的时候，其实四大报表你把股东权益表拿掉，就是三大报表。其实分析三大报表表，因为第4章的股东权益变动表，它只是从这3张表里面再去把股东的一些利润分配的记录而已哈。所以网络上雅虎或是 PC 用，大家很容易看到所谓损益表的资料 ，EPS、营收，一般人都是看这个在做投资。假如说你不是科班财务出身的，他都看这个，哦，再问10个大概看这个。其实这个最后看，其实它是最虚的资料，最容易作假的资料。损益表为什么最容易作假？因为它作假的几率最高。因为我把这张表做好看一点，那我的股价就好一点。哦，营收不管是买来的、假的怎样，做好看一点，它的股价就会好一点。可是这个以我们学财务的角度，应该是最后再来看啊。好，那资产负债表、应收账款啊、存货负债比，我想我不知道之前各位有没有看这样的东西啊？其实依我在看，顺序倒过来，第3章现金流量表最重要，再来看资产负债表，再来看损益表。那资产负债表在讲什么？讲你钱有没有收，讲你货有没有出掉，就这2个重点。其他的科目都比较没有那么重要性，哦，就可看可不看。可是应收账款跟存货会一定要看，为什么？假如投资，不好意思，有些比较年轻，有些比较年长的，外表看得出来了哈。不好意思，那个我问一下，你们听过出问题的公司？博达有听过？博达听过，或者嘉实化有听过？大能，哎，好。出问题，我问你都什么地方出问题？他最后倒掉，他都跟你说什么？那部分都应收账款啊。应收账款对。再来货以前都压在仓库，不让你知道。账面上1亿，真的卖出去的时候1000万，所以一下子他就跟你说我损失9000万 ，EPS 就负可能5块10块，一个股本就不见了。所以这张表要不要看？其实预防风险是很重要。财务分析比较中长期，先考虑风险，再来看所谓的投资利润了哈。所以这2个东西，等一下特别可以有细的地方，大家可以特别注意一下哈。现金流量表之前有看的，有真的去碰现金流量表的，举手一下看看。真的哦，不简单哦。因为我的观念是这样，假如说要把财务比较生活化一点，我们做生意都为什么赚现金啊？所以我们现在要投资这家公司，已经投资它未来制造现金的能力，所以这张表一定要看。你本益比20倍，问题它以后制造现金能力很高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投资？我是觉得还是可以。所以你一定要看现金流量表。那现金流量表大概分3类，第一个是营运活动，就是说我做生意。买货、卖货、出货这种的现金，它把它算为坏。那另外一种是投资活动，就是我去买机器设备，我去投资子公司，上下游垂直整合投资，这个叫投资活动的现金，在报表上它会独立一个科目。最后一个筹资活动，我跟股东要钱，增资，跟股东要钱，跟银行借钱，它会独立一个活动。所以你们这底下下面有相当大的树状结构往下展开，那个我建议说有空可以研究，可是你切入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从这3个科目切入就好，因为你要了解它这家公司未来制造现金流量、制造现金的能力，你一定要去看它做生意来的那一块的现金能力高不高，哦，就是说最好的公司大概是怎样？我做生意的现金越来越多，我投资活动的现金。一直去买机器设备，一起去投资，造成以后它的最后看的营收，真的都进来，毛利率没有掉，现金也在持续的进来。像我几年前都用1565精华光学做例子，那种它一个10年，你看它那个膨胀的速度多大？我说利润膨胀的速度，当然被炒高了900多1000，不要碰它了，因为它的账款开始变慢了。
它的爆发力开始没有，它制造现金能力没有以前那种速度。好，所以把三张报表合起来，第一个方面跟大概东扯西扯，哎，你讲关于三大报表有没有什么样的有问题用问的最快？哦，因为我光讲的只能把我的经验大概跟大家分享。有没有想了解这一块那个三大报表？哦，没有的话，我们就直接下一章。今天以前你们觉得上市公司会做假账的？账是可以做假的，来，这个很重要，账是可以做假的。好，其实已经应该有发生了，账是可以做假的。可是有一个观念很重要，做假的它会留下痕迹，哦，不然不会有那个博打跳掉什么那个这样。因为以前的历史跟我说你这个做假账，可是因为会看跟不会看真的有差别。因为会看，我有办法跟你说博打有问题，可是我不知道问题在哪里，因为不合理。我们等一下会用一些例子来举例，不合理。可是你就对他怀疑，你就觉得他有可能做假账，我们不要去碰就好。事实上是会，可是也一定会留下痕迹的哈。那我以这个例子来讲，这里有没有学工科的？工科的理化应该都比较好。第一个观念，刚说假账，可是你可以学工科的多少？学工科的应该比较懂那个物质不灭定律。是我 Google 了一下那个维基百科物质不灭定律，它是讲说，好，质量守恒定律了。下面我们都看，回去自己看就好了。财务报表是这样，我们刚讲三大报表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一般你只看损益表？因为它股价跟股价最相关，后面有资产负债表、现金流量表。可是就是因为一般人只看损益表，觉得好就是好，觉得不好就不好。那一张表作假的时候，影响到股价。可是各位看，物质不灭定律就是说，运用到财务上，就是说，你今天损益表做得很好看的时候，假设它是一个整体的，你的资产负债表是会变形，你的现金流量表会变形。我遇过了，应该是说，我相信说账做假会看得出来，原因是说，你损益表做得很好看。然后你的资产负债表钱都收回来了，都没有呆账，你的现金流量也都流进来了。有没有这种公司是做假账？不会，因为应该就代表是真的。你只要做假账，就是说我损益表做得很好看，我现金都没流进来，我的账款都放在外面没有收，那这种才是做假账的迹象。假如说，因为1+1+1等于3，你今天把一个把损益表做成2的时候，你变成资产负债表0.5加0.5，大概这样的概念。所以假账我是都举这样的例子，它是一个气球假设做了一个动画，这个也是我为了上课去慢慢画的，后面那个。这个我小朋友说这是月亮，蓝色的月亮。我本来是要画一颗气球啦，其实它就是我报表有很多面嘛，或是说我会计要素有很多组成的，它本来是一个圆。今天我要做一个假账的时候，为了把损益表在上面的话，我为了让这个好看的往上一拉，各位可以想象这个势必一定被缩回来。所以做假账，你要判断假账，你就要从这样物质不灭定律套用到财务上去做一个思考逻辑啊。今天假如说好，这因此公分啊，它一往下压，跟刚刚我举的例子相反，一往下压，这两边就会凸出来。其实，所以你损益表做得很好看啊，可是你的资产负债表会变形，很难看。所以假账的逻辑是这样，你要去观察他有没有做假账，你就要这样观察。那好，更厉害的人，他可能资产负债表作假，那整颗球的压力变小。最后我说有没有这样的公司？你现金流量表作假做得很好看，损益表作假做得很好看，把那个什么资产负债表作假做得很好看，那里面压力会变，迟早要爆掉。迟早要爆的。通常做到这样子的话，大概公司都撑不久了。会计师大概也知道说，你快出问题了，我不接了，拜托你找个另外的会计师来查账。
所以我把这种东西运用在财务报表上呢，就是说财务报表几个要素了哈，归纳成2点。第一点，财务报表那些，因为它是社会科学，它是一届一代组成的，所以它的东西不会凭空消失。如果损益表动过手脚，其实我们应该内行看报表，应该从资产负债表跟现金流量表会看出来。好，就是它有不实在的报表面在另外一端显现出来。好，可是你应用到我们要投资一家好公司的状态呢，财务报表的趋势哈，它不会突然生变。好，就应该说一家公司3个月出一次报表，其实3个月对一家公司来讲非常短啊，非常短。其实他做的这个动作可能第一个效果显现可能在几个月后，所以看报表的角度要比较中长期投资。假如说你因为假如只做纯技术面的人，其实他们不用看报表，因为他本来就内行那一块啊。可是我觉得说，你懂一点财务中长期的投资的概念，在技术面辅助，效果会很好。好，所以财务报表趋势通常1季2季它不会改变，它会改变都是大象要转弯。你会看到慢慢像精华光学，第一个本来它从几十块上市啊，涨到最多900多。那你可以看到股价技术线会转弯，我相信会先转弯，因为有内线的关系，会先转弯，我相信。可是同时间你会看到季报慢慢也在转弯，就是它爆发力不见。可是这样一搭配下来的时候，你起码这家公司2、3年不要去碰它，因为它原本的好的东西慢慢不见了，它要再好起来，不可能说我隔1个月就好起来，隔2个月就好起来。这是财务分析的观念，所以财务分析是比最长的趋势线嘛。好，我觉得，假如说你看月线、看周线，那都很长的趋势线。可是财务报表3个月出一次，你把3季3个点要连成一个趋势，大概也要半年多了。啊，所以以我的观点是说，财务分析它是一个最长的趋势，它不会骤然生变。可是它生变的时候会大象转弯，它可能一变都是几年。各位最有例子的，我以前举例，我是举中石化，一涨3年，鸡蛋水饺股。可是因为怎么样，报表怎么样，因为土地怎么样，它一涨人家要做3年，可是它一跌也跌了3年，都爬不起来。这个例子来讲，那各位可能现在还不是很熟这几个表代表什么，因为我尽量让画面干净一点。你可以在说明栏这边按下去的时候，好，我先给各位看，这叫右主山。就是右边这个第3个，它是代表每股盈，代表本业比例。好，我现在讲这个，这家公司你看哦，亏1块钱，然后亏都小亏，就是说一家公司都没赚钱，哦，可是营业活动现金是哪一张表？是这张表，都没有赚钱，可是它的现金却越来越多，这个是负债比，就是说可能我跟银行贷款的，或是说我欠厂商的，背在身上的包袱有多重？可是我都没有赚钱，可是我的现金，我们刚讲现金分3块，所以你的问题你就要去看，光看现金流量表的总数不准，因为它可能是投资造成的。有些像软体公司，它初期开发都一直花钱烧钱，可是等到业务一口气进来的时候，它那个都 cover 过，而且一次赚很多。可是这个例子是，我原本都亏钱哦，一样亏钱的状态，可是我没有再烧钱，我亏钱的状态，我现金却还一直流进来，我的现金却还一直流进来，这代表什么？借钱了？其实没有，因为业外吗？屏幕不见了，奇怪。好，为什么？照道理，我们的概念就是说，你只看损益表都说我亏钱啊，可是这家当初10块钱面额有没有的投资？其实我11月布局到现在，就赚这3天，因为连续拉了好几根，可是它就有隐藏这样的东西哈。举这个例，我都亏钱，我现金流进来不合理，为什么？我亏钱，照道理我的现金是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可是我当初就发现说，奇怪，你这家公司亏钱，可是你的现金为什么越来越多？或许我这几年公司不炒股价，我的报表可以做难看一点啊。我大股东我还没买齐呀，有没有可能？我跟你讲，这都是我们以前在公司的时候
我要做股价的时候，我就是报表要做得好看，现行要做得好看。现行我们外行，可是报表，你光从这个点，你知道说，我投资它就没有风险，只要它融资砍光了，突然爆一个量，底部爆一个量，这档股票或许要走个30%、50%的利润，有没有可能？可是我也是等了好几个月，然后最近才刚好